传出爆胎意外的就是华航这一架班机，目前还停在飞机跑道上，机组人员围在一边要来检查详细的爆胎原因。飞机停在跑道上，轮胎整个凹陷爆裂，看起来就像粘在地板上，真的好危险。乘客形容爆胎当下还好已经降落，否则机上98条人命真的是生死一瞬间。维修人员花了一下午检修，要找出到底什么原因造成爆胎。今年7月，高雄雷雨交加，一道惊天雷击将小港机场跑道轰出两个大洞，跑道有坑洞，对飞安形同一大威胁。另外，也有机师私下透露，认为飞机跑道不平，难道是因为这样造成爆胎？一些坑洞或者是有凸起的状况，那个飞机重那么重，在瞬间落地的时候，有这个可能的这个因素会造成它。爆胎啊，那这个看起来不像是现在那个香港机场的跑道的状况，有可能就是这个轮胎不良，或者是这轮胎有什么样的状况。专家认为跑道上有异物最可能造成爆胎。另外，小港机场跑道从1987年启用，已经超过30年，民航局花9.75亿整建，原本预计明年完工，想不到却传出意外。我们在今年3月份开始加铺。由钢性上面加铺柔性路面，飞机初步我们的勘察是就是只有轮胎的问题了。专家表示，机场跑道材质对一般客机起降影响不大，加上乘客普遍认为华航机师处置得宜，初步研判应该是轮胎状况出问题才会酿祸。幸好乘客全平安，意外有惊无险落幕。记者陈国民、庄全程、蔡中勋、李维珍 SNG 小组高雄报道。